今天来逛花鸟市场啦，进门全部都是卖花草的，冲冲冲去看小动物，这不是螃蟹吗？难道也是当宠物养的吗？这有好多小仓鼠，居然还有鸡，还有鸭子。我本来以为这个展蛮好上手，一开始我还以为这是假的。这里还有卖熊的，这边的熊精神状态还行，这边的就笼子里也没啥吃的。我又想上手看看，尝试了一下，还是算了。这只熊感觉状态不是很好了，很瘦小，有些鼠还有狮尾，买的基本都是小朋友。我真的好想养一只兔子，30元一只，但是我实在是没地方养了，只能放弃。这只龙猫太可爱啦，我也好想养。这好像是布偶吧？小动物虽然可爱，但真的太臭了，这里一点都不夸张，差点吐出来。这位，你是在干啥呢？这也太搞笑了吧！这条街上都是这些家蛇啊！哇哇哇，我好心动，颜值绝了！回家了，回家了。最后就买了几条鱼，到家就死了2条，哭了。